大家好，今天收到粉丝寄来一批这个固态盘啊，我们看上面写的是1TB 的容量啊。那这些固态盘为什么要卖掉呢？因为它公司要更换了，所以它会把这个破坏就是为了保护里面的数据不会别人挥霍。其实我们也不知道它是什么。如果说它是一个有价值的东西，它还是可以把芯片取下来再去恢复的啊。其实收这些盘的话，我们也是拿去再次加工做成这种固态盘而已。因为我们国内的一些芯片产量还达不到，但是收这些东西的时候要注意一个事情啊，就是你看这里面会出现一种，这个上面写着512G的，但是实际的里面啊是不是这个东西啊？它这个应该是被把芯片吹掉了，换了几个这种很老款的 DDR。像如果收到这样的话就麻烦了。你看这里有几条，一条512的话，目前现在市面价格应该在189到200块。看好几条啊，1、2、3、4、5，这就1000块没有了。还有像这种，你不仔细看的话，这里面它打了孔你也不知道。这个是1TB 的，它的单颗粒是512G 一个。那 K9D-UGY8 SCM， 这个应该是16迭代的，这里面装了16个 G 啊。